之前我是因为鼻子长息肉，来到关医师这边做雷射手术，是朋友介绍来的。做完以后，现在都很畅通，很 OK 的。以前就是会鼻塞、打呼、睡不着觉，但现在都一次都解决了，睡眠呢现在都很 OK。过敏现在都也没有什么再发生什么症状，就是一切都很顺利。